后就是最重要的压得好。什么是压得好呢？就是施工检查标准，检查你的压接任务是否完美。北明 Standard 给出施工后的量测标准，按照北明 Standard， 你要依据不同尺寸检查六角压接压缩度与止水环压缩度，透过量测确保压接确实不漏水。为了加速大家压得好的任务，北明还推出了 BS 随身尺规。讲讲，你看这个尺规是不是超级小呢？它可以挂在腰际间，或是放在口袋哦。压好的时候，像我这样量一下，就可以知道压接配管施工是否正确咯。量六角要插得进去哦，量凸沿处要能通过哦。要达成零漏水的任务，再跟大家提醒一下：第一，要用符合国家认证的压接零件。2. 要能按照施工流程标准施工。3. 每一个压接结果都要量一量。恭喜，我们的零漏水任务已经完美达成。北明实业唯有坚持钢铁般的品质，才能永垂不朽。